令人期待。是啊，很多大型基建項目已經拍板了，譬如說港珠澳大橋、啟德郵輪碼頭，可以看到香港的未來是充滿活力的。是啊，講開活力，一陣間陳偉林就會連同城市當代舞蹈團的一班年輕人帶上就是朝氣勃勃的演出，我們有請。不要說一切盡在不言中，这一刻为此烛光，让我们静静地度过。我回首，我回头，当我唱起这首歌，怕只怕泪水轻轻地滑落。愿心中永远留着我的笑容，走过每一个春夏秋冬，想离别，离别虽然在眼前，说再见，再见不会再遥远，若有缘，有缘就能期待。继续走，继续游，人生难免苦与痛，失去过才能真正懂得去珍惜和拥有。情难舍，人难留，今朝一别各西东，冷和热点点滴滴在心头。愿心中永远留着我的笑容，伴你走过每一个春夏秋冬。想离别，离别虽然在眼前，说再见，就能期待明天。你和我曾共走上来的今天，
我回头，当我唱起这首歌，愿心中留着笑容，陪你度过每个春夏秋冬。香港回归祖国15周年，的确是又一个值得庆贺和纪念的特殊时刻。当然是啦，香港人呢是指来自世界不同种族不同性格的人，咁啊，同埋亦都是香港一起生活的所有人。华洋共处多元文化呢一直是香港最珍贵的地方，亦都是我们值得自豪的。作为世界上